美国的食药局呢发出了用药警讯，孕妇呢吃止痛药特别留意，因为在孕妈咪有使用了阿司匹林还有布洛芬等非类固醇的消炎药之后呢，发生了胎儿的肾脏异常、羊水量低下等不良的通报。好，因此建议把这个访单注明呢，怀孕30周避免使用规定下抽到20周。好，至于我们的食药署呢，将会在明年初开专家会议讨论是否跟着修改。超音波仪器在孕妇肚子上来回移动，以是仔细检查胎儿健康，但准妈妈们可要注意了。美国食品药品管理局日前发布用药警讯，有35名孕妇使用了阿司匹林和布洛芬等非类固醇消炎止痛药后，胎儿出现罕见的肾脏异常和羊水量低下的不良通报，因此建议将现行访单上注明怀孕30周以上的孕妇避免使用的规定下修到20周。而台湾会跟进吗？这部分我们还会再收集那个大家的一些资料，还有像国内医学会的使用资料之后再来做讨论。目前没有观察到有这样的不良反应通报案件。食药署指出，资料搜集都还在前期阶段，但最快明年初召开专家会议做进一步的讨论。阿司匹林、布洛芬等非类固醇消炎药大多用来缓解发炎疼痛症状，而其中布洛芬类则需长期服用，才可能对胎儿肾脏血流、尿量等造成影响。专家也指出，不用过度担心。阿司匹林台湾其实是现在没有在用阿司匹林吧？布洛芬其实我们一般也都不太建议用在孕妇，一般我们都用乙酰氨酚，它又是不用处方的那个部分。那孕妇就是在这个使用上，其实要注意。非类固醇消炎止痛药并非第一线用药，但这类止痛药同时也具安胎效果。若现做访单规定，医师用药选项将会减少，但目前都还未定案。记者王峰，中央台报道。